宝宝，你慢点走，慢点走，还是妈妈牵着你走吧。你这小家伙怎么跑得这么快呀？来来，妈妈带着你，带你走。哎，熊二，我来找你玩来了，快去找熊二去吧。熊二，咱们俩一起去游乐场玩呀。哼，我才不和你玩呢，瞧你这么小一点点。走开走开，滚一边去滚一边去。哎呦天哪，妈妈，熊二他不跟我玩，他又说我小。妈妈，我要长大，这样熊二就可以和我玩了。他总是嫌我小，说我啥也不会。好，宝贝呀，你别生气，别着急，快看呀，你这不是长大了吗？哎呦我的天哪，这啥怎么都踩碎了呀。这是玩具奶瓶儿，宝宝快下来快下来。喂，咱呀可不能搞破坏，你把这些玩具咋还都踩坏了呢？还是让妈妈牵着你走吧。哎呦，你咋这么不听话呢？妈妈，我要长大，我来背你。熊二，我来了。哎呀，我长大了，来，咱们一起玩行不行呀？哎呦我的天哪，哼，我不和你玩，你别揍我别揍我呀。到底咋回事呀？这个熊二咋又不和我玩呀？这个可恶的熊二嫌我小不好玩，如今我长大了他还不和我玩。哎呀，宝宝，你还是太小了，你要变成巨人宝宝熊二才能和你跟你玩呢。来，妈妈带着你一起呀，去收集奶瓶，这样你就会长大的，来继续喝收集奶瓶。你不要把这些玩具踩碎呀，慢点走，还是妈妈牵着你走吧。来，不行，妈妈，我长大了，我保护你，我要背着你走，你就稳稳当当的坐在我背后就行了呀。来，熊二，我要变大了，我不和你玩了，谁让你三番五次的揍我，我这次轮到我揍你了，我还要把你踢飞。